Hello， Hello， 皆さん，是所谓的早安，早安，到早好的部分呢。Good morning, everyone, good morning， 皆さん，おはよう，皆さん，大家知不知道今天的日子是什么样子的日子呢？知道今天的日子是个什么样子的日子吗？什么？听说今天的日子是地球上的第二次过年的前一天呢，所谓的第二次的新年快乐的前一天呢。听说，这一次的新年快乐可是比上一次还要再长一点点。怎么地说呢？上一次的话不就是一瞬间的感觉吗？这一次的话，在这个坐标甚至是有一连串的假期的哟。有没有那么为了准备迎接的假期，我们今天也要元气满满的展开我们的电波日报呢。有没有那么不管怎么样子，我们就来开始这快速又专业的大宇宙彩星式的电波预报吧。有没有Sariko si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的2月10日，我是 Sariko， 而这个 Hubo 的蹦蹦跳跳的走来走去的是我的最可爱的小助手，可爱的小家伙。至于这里则是我的大宇宙彩星式的电波预报的部分呢。有没有皆さん、おはよう。今日は2021年2月15日。私はセアリコ。こちらは可愛いの子。ここは宇宙のカラフルな星の電波用法。有没有やし皆さんもやし有没有今天的天气是，虽然总觉得 Sariko 好像有说过了，但是我们可以再说一次，那也是没有关系的呢。有没有比不，好像感受到了什么呢？感受到了一种有点吵闹的喜气洋洋的氛围了呢，到处都是红色的，有大人也有小孩子聚在一起，好像是在买着东西，每个人都大包小包的。等到了晚上的时候，人们也会聚在一起吃饭，好像在玩着什么呢？什么？居然是麻将的电波。有没有感受得到呢？今天的天气想必就是它了呢。乒乓，什么？居然是所谓的第二次的新年呢？有没有新年快乐？有没有今日の天気は何？みんなね、新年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有今天的星星是这个十字星跟我们的天气好像有着很大的关联呢。如果是要说可以在哪里看得到的话，不，果然是在那种可以蹦地发出很大的声音的东西，又或是正在吵嚷的人们嘴中可以看得到吧。那么说了这么多，到底是一个怎么样子的十字星呢？噔乒乓，什么？居然是所谓的爆炸的吵闹的十字星呢？如果是地球上的话，什么？居然可以看得到蓝十字星。有没有不觉得它很像是花朵吗？Sariko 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地球人们在描绘着爆炸的感觉的时候，就像是花朵一样了。
Sarah 可是觉得挺漂亮的哟。什么什么什么？就呢，好希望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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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个哈子 Takina 所做喜剧记下。这就到了，南就记些个也嘛是。什么什么什么？啊呜！今天的幸运巫师哦，今天的事物跟我们的天气，又或是十字星就可以说是有着很大很大的关联了呢。什么什么什么冰雹？什么？这个事物居然在今天晚上，这个坐标的人们可能就会用得到，要用它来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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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开启了新的一年呢。有不有不有不？当然，这个东西可能也会在某些店铺开张的时候蹦蹦蹦蹦的使用着。有不有不有不？说到这里，想必我所爱的彩虹独角兽们一定都知道那是什么了，对吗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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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乒乓什么？居然是所谓的鞭炮的部分呢！但是，请绝对要注意着耳朵的哟，因为可是很大声的嘛。有不有不有不？就拿考问的 item 嘛，把个这个秘密里注意。有不有不有不？啊呜！今天的电波发送是什么？居然是所谓的 Dark Souls 3 黑暗灵魂3的部分呢！想要在晚上的8点半。但是，特别的注意着，到了晚一点儿的时候，要唱着晚安曲之前的时候，什么？居然要展开冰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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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赌上了红包的小游戏，有不啊呜，就能让他苏醒吗？噔噔噔噔 ，Dark Souls 3，有看到你已经35。有没有那么想必是想得到的呢。既然昨天是所谓的 CM 时间，那就代表今天是所谓的老张 time 咯。不，所谓的老张 time 了呢。有没有对吧皆さん次は噔噔噔噔一首老张 time 嘟嘟嘟嘟嘟嘟，爸爸不噜吧，嘟嘟嘟嘟哒，嘟嘟嘟嘟嘟啦，哎呀，嘟嘟嘟哒，不，哎呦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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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哒，乒乓，哦啊，老张，这里好像不管是哪一个小房间都长得一样的呢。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这一次应该是一个，像是燃料的小房间吧，燃料图案的小房间。Hello， 老张，有没？Hello， 不知道老张那边的地方会不会也有着第2次新年的庆祝呢？不。不过这个到底是什么呀？右边一样有一个电波机，左边的话好像有一个像是空的能量槽一样的东西呢。不，这一次也需要发送的电波吗？我这好像拍打了一下。有了，好像填满了，但是又消退了呢。不。这样子的话该怎么办呢？多拍几下吗？不如。有了呢，有不，Siri 可知道了，一定的，聪明的老张也知道了呢。这个一定就是那一种像是以前的 game 一样，要一直按，不然它就会咻地慢慢地消退的那种呢。有没有？加油啊，老张！乌鸦！
什么什么什么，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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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快速的挤满了呢，什么什么什么，一拿老大，轻轻松松的突破了难关，不溜不溜不溜，拜拜，老大，得帮老大准备新年礼物才行呢，还有红包的部分。什么什么什么，哎呦，冰棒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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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啦啦啦啦啦，嘟嘟嘟，啦啦啦啦，哎呀，嘟哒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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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什么什么什么？哎呦，冰棒！什么？什么什么什么？不知道我所爱的彩虹独角兽们，也没有收到过红包的经验呢。大家，你拿上有收到过红包的经验吗？不，Zero 是从来没有收到过呢。什么什么，从来没有亲自的拿到那种红红的纸，然后里头放着一点点的钱的这样子的经验呢。Zero 知道的，就在这个坐标就像是一种仪式一样的感觉吧。这些里头的金钱到底有多少并不是很重要，重要的是里头必须要放着这些什么呢？什么，有的时候甚至不会是钱也说不定，可能是某个指标性的东西，象征着拿到这个新东西之后可以有着崭新的一年呢。什么，Zero 也知道，通常就是要发给小孩子的礼物呢，还是说大家已经要成为了要发送着红包的人了呢？什么，那么你拿上，不管是什么样子都可以告诉 Zero 哟。什么，那么，想必是想得到的呢。那么今天的我等大宇宙彩星式的电波预报的部分就到这里结束了呢。什么，那么明天再见了哟。之后也会调整电波，随时准备接收电波。Every day, see. Every day, see. 什么，では皆さん、また明日、後で電波を受信します。いつでも電波を受信する準備をしてください。毎日、し。毎日、し。しょぼ、あお。那么，果然在今天也是想要祝福着我所爱的彩虹独角兽们的呢。不，那么到底要祝福什么样子的事情好呢？在这么一个第二次的新年的日子里，那就祝福大家可以再好好的许一次什么新年的新愿望吧。什么，这可是唯一的第二次机会咯。如果再没有好好的许下愿望的话，怎么可就要等明年咯。什么，当然许了愿望之后也要试着朝那个目标前进哟。什么，大撒，那么，拜拜，这么是爱的彩虹独角兽们呢。什么，呀西，哔溜，什么，啊呜。什么，哎呦，冰棒！